大家好，我是小强。一直以来，选秀状元都被视为一支球队的救世主，像詹姆斯、魔术师和邓肯这样的超级状元都成为了球队复兴的重要一环。但实际上，并不是所有状元都像他们一样得以在联盟闪耀。就拿下面这些新世纪的状元来说吧，他们因为伤病或是态度等种种原因，始终未能兑换自己的天赋，最终只能沦为球迷眼中的水货状元。作为当年利亚塔图姆与米切尔的状元，本来以为好不容易摆脱易普症的富尔茨来到魔术后可以打出更好的表现，但谁也没想到打出一年好球的他，本赛季才打了八场比赛便再度受伤，这次则轮到了膝盖。从大学时期天赋满满的顶尖后卫，到如今伤痕累累的水货，富尔茨的职业生涯恐怕要泯然众人了。拿下今年的三号签后，骑士内部发出了基石新秀很难选中的感慨。不过这真怪不了别人，因为骑士管理层实在是太会选了。2013年首窝状元签的骑士本有机会选中字母哥 CJ 或是戈贝尔，但他们却破天荒地选择了本内特，理由居然是因为老板觉得他很有礼貌。这也难怪骑士会烂这么久了，能把状元签用在场均4+3的球员身上的也就只有他们了。曾经的博古特可以说是澳洲历史最具统治力的中锋了，而被雄鹿以状元签身份选中后，他也短暂地在 NBA 展露了自己在防守端的威力。只不过多次遭受大伤后，博古特也彻底变成了一名纯蓝领中锋，生涯场均也只能得到 9.8 分 8.7 篮板，完全不符合当初人们对状元的期望。要不是在勇士期间拿了美总冠军戒指，大概都没几个人记得他的名字。作为当年乔丹亲选的状元郎，夸梅布朗丹从天赋上看的话，的确拥有过成为明星内线的潜质，但没有办法，谁让他年纪轻轻便要搭档乔丹呢？在乔丹近乎偏执的指导下，这名18岁的高中生渐渐迷失了自我，整个职业生涯场均只能贡献惨淡的 6.6 分 5.5 篮板。如果乔丹当时能够给夸梅布朗更多宽容的话，或许这位状元的结局远不会如此惨淡。当奥登在 NCAA 总决赛上单手虐爆霍福德与诺阿这对未来全明星双塔时，所有人都觉得这位被称为拉塞尔与海军上将结合体的超级新秀将在未来统治 NBA 内线。可惜的是，本该在 NBA 展现统治力的奥登还未开始就被伤病摧毁，只打了三个赛季便匆匆宣布退役，现在的他也只能在电视机前看着被自己压制的杜兰特发光发热了。喜欢就点赞订阅支持我吧，谢谢。